家好，我小鱼，现在是早上的8点啊。为了能舒舒服服的、好好的、不尴尬的泡一个野温泉，我也是拼了啊！这么早就起来了，现在咱们去上温泉那看看，这个点儿应该是没有什么人的，阳光很好，现在啊，哇塞，水还是冒着热气呢，给你们看看，这简直太爽了。完了，尴尬事情又发生了，这里面有人，有一对夫妻，那个大哥又没穿衣服，我的天哪，我都不敢抬头。我现在，你们看这个水有多清，看冒着泡泡，然后下面是这种沙子的，哇，太过瘾了，这是流往外流了一晚上，特别特别干净，这儿太爽了。刚刚好的温度，不冷不热。哇塞，三哥他们也来了啊！大山哥，你再展示一个喝水呗。我也展示一下我的仰泳。你来吧，来一下来。看好啊！哎呀哎呀哎呀！你这仰泳速度，你这世界老咪儿啊！你是，你转圈还。人家会游泳的牛皮，没办法。没办法，我也不会游。你看看，看看，大山哥来，你再给我展示一个那个啥，喝水了。喝水吗？喝水。哟，这水真舒服啊！哇，被你们喊的我也死。下来就好了嘛。来，洗要洗头，快点。来，洗头。哎，沉底儿了。沉底看得到，没事，飘起来了。没飘过来呀。沐浴露丢进。哎呀，洗头发水还是稍微有点凉，应该最后洗头发，太凉了。你头发太长了，知道吗？哇，白多着了。站起来还是有点凉好。这水还可以。特舒服。哎呀，哇，站起来还挺冷。对呀、啊。一会儿就热了，准备给二狗弄。你看看看，二狗不敢害怕，下来就好了。多享福的事儿啊。哎，你就是多舒服啊，你居然害怕。二狗舒服舒服。哎呀，终于下水了，是不是？哎呀，哎，看到没有，这是狗盘，狗盘，狗盘。不，你轻点咕噜。哎呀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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哎，他要过来找我啊、哎、我害怕你干狗子。哎呀，舒服舒服。哎呀，给二狗吓的、啊、好冷。你抱他，抱着石头了，你看什么沐浴露你找不着，在我车里头，给那使那个啥洗洗得了。干洗一下行了，干洗一下得了。拿硫磺皂给他洗一下。哎，对，拿硫磺皂的。第一次下水，二狗第一次下水，这给二狗吓的，你看给他吓的小胆儿啊。欺负人吗？过来，再往前走，还得往前走。我一直拍着视频呢，你走吗？又是二了，跑些步。我洗完出来了啊，泡了2个多小时，简直太舒服了。我们一致决定在这儿再停一天，明天接着泡。这地方环境真的也非常好啊，不仅泡温泉舒服，你们看后面还是雪山，四面环山，太棒了。现在。把头发弄干，擦脸，擦完脸去那儿洗衣服，正好攒了好多衣服，这下可以一下全洗干净了。这一大盆子衣服啊，老些了，攒了老多天了。哎呀，去洗去。幸好我们洗的早吧，现在来了好多人，你看，陆续的开始来人了。我要上那个池子去洗衣服去，你看，人全来了。你们是要在这玩一天吗？啊，你看东西啥的都在了，在这搭帐篷呢。收拾完了，准备要吃饭。今天早上和我一起泡温泉那个小那几个小女孩在那个树林里玩，叫我过去，我要过去和他们玩去了，端着我的饭过去。我要不要去蹭一点饭？
那去吧，他那也是泡面，我看到了，我也拿着面过去。我来找你们玩来了，端着饭来的。你们是放假了吗？啊，你们四个是一个村子的？哦，哇，买了那么多好吃的。我们也给你买了。也给我买了。哎呀，谢谢！哇，这么多好吃的。谢谢谢谢，给了我个奶，我车上啥好吃的都没有了，不能给你们了。打个招呼呗，四个小妹妹。早上我们一起泡的温泉。你们准备在这玩一天吗？对。啊，你们是经常就这样来泡温泉然后在这玩一天吗？嗯，是，对，有空的时候叫大家一起来。哦，你们现在上高中？在哪儿上学？在甘孜县城。哦，真好，小姐们约着一起来玩。不知道是哪个小妹妹们要给我们跳舞，一会儿那个叔叔来，他给你跳，给你们跳，要给我们跳舞，得亏我们有个小音箱。太开心了，我去商场店给他们买点好吃的去，太开心了。要跳舞吗？对，要跳舞。什么时候开跳啊？一会儿跳，我去给他们买点好吃的去。昨天都给你们看了啊，这是一个商店，但是我没进去，咱们进商店里面给小妹妹们多买点好吃的。哇，是这个样子的啊，还挺大的，像个超市似的。哎，好吃的又增加了一大堆啊，还有水。我们要在这吃，吃饱了他们给我们跳舞，小妹妹们要给我们跳舞了。我会跳呢，加入加入，上里面，快快快去！里面就不会了，这个外面行。站中间去。那天晚上跳的不是差不多吗？这灵活的胖子。没事没事。小鱼也是凑一个热闹。还可以啊。我也给你们跳一个。不会跳瞎跳。情商，你说的对，真没我跳的好。谁说的？怎么了啊？我哎，一阵儿都真好使。你是专业，小鱼不专业。小鱼的屁股扭的不行，不是我的屁股扭的好看的。屁股撅起来扭，才有翘的那种感觉。三哥不行，三哥他含蓄了，他根本不敢上。我不会跳啊，我是没事。看看小鱼啊，跟他们一起跳起来了。小鱼学就会了，聪明的小鱼儿。这个我不会了。跳吧跳吧，你大家看嘛。电话没电了。一会儿大音响来。嘿嘿，三哥，哎呀，三哥笑死我了。人家跳的是很优美，你看你的上去，哎，可急死我了。哎呀，这群魔乱舞。哎，我从小就不会跳舞，我就是不会跳舞，从小从来没参加过文艺节目，知道不？行，三哥有点意思了。人家他们跳是翩翩起舞，我上去是群魔乱舞，没毛病，一点毛病都没有，确实不会跳，瞎跳的上去，累了歇一会儿。这小妹妹要走了，拜拜。好的，谢谢啊。你们骑摩托慢一点啊。拜拜拜拜。来是要小妹妹他们和我们一块吃晚饭的，结果他们可能就是家里头着急了，让他们回去。嗯，他们就先走了。今天晚上就还是我们几个啊，三哥依然是三哥做饭。别我嘚瑟，二哥，二哥，听你讲就好说了。二哥，过来。我们一桌的人，没在这吃饭啊，都吃完了。旭日哥在，还有三哥他们告诉我怎么开车，我从来都不知道，下坡不能挂空挡，刹车点三下就没了，没人告诉过我。不知道，不懂。